有新的陪吃订单。你好，我是你点的陪吃。你好啊，小哥哥。哎，你一个人在这吃饭吗？没有啊，和他呀。卡里有5000，你走吧。洗脚 MOVIP，难道拿错了？骗你的，看来你经常出去过夜啊。啊？你使劲吃，没关系，这顿我请了，吃不完打包。好啊，服务员，给我来5箱你们这里最贵的红酒。哎，等等等，你是葫芦娃啊？喝这么多？我杀猪的，打包回去给我们家猪当麻醉剂。行，姐，那你们玩啊，我先走了。好的，弟弟。走了，姐夫。姐夫？他怎么知道我的网名叫姐夫？不好意思啊，我来晚了。没事，我也刚到。你开什么车来的呀？共享单车啊，家里3台车的限号。对呀，限号是挺麻烦。你家3台车停得下吗？停得下，我家3台手扶拖拉机，停出口就行。但我平时也不怎么回家，就住在我爸5星酒店里。你真可爱，一会儿陪我去逛街吧，人家看中了2款包。你是梦梦吧？我是来相亲的。哥们儿，我帮你相完了，姑娘挺好看的，就是卡里没有8位数的存款，还早点走。Hello。收到小姐姐陪吃订单。你好，是你点的陪吃吗？是的，小哥哥。哎，朵朵，你朋友好帅呀、啊！小哥哥经常健身吧？肌肉好结实啊。你摸的是我的充电宝。小哥哥，你身上好香啊。这你都闻出来了？啊。昨晚吃的臭豆腐，你喜欢，送你啊。哎，朵朵，真羡慕你啊，能遇到这么帅的小哥哥。哎，也难怪你那么会打扮，不像我连妆都不会化。你要的热毛巾？外面灰尘那么大，我给你擦擦脸啊。哎，我突然头有点晕，我先回去了。他没事吧？没事，只是有点晕脸，回去补个妆就好了。有新的陪吃订单。你好，是你点的陪吃吗？我男朋友把我甩了。拜拜就拜拜，下一个更乖。可是我男朋友说要带我吃一条好大好大的鱼。这么大条鱼吗？咱俩吃得完吗？哎呀，我不管，我就要吃鱼。他还说要去带我看星星呢。星星有什么难的？看我像不像星星？不行，我前男友是最厉害的，谁也替代不了他。妹妹，不要在一棵树上吊死，你就说说你前男友还能做什么事情我做不到的。我前男友能做狗。新的陪吃订单。你好啊，是你点陪吃吗？是啊，小哥哥，菜你随便点啊。啊，小姐姐，你有什么烦心的事吗？我们家里都在逼我相亲，我到底怎么样才能相亲失败啊？我教你啊，我来扮演你，你来演相亲对象。好啊。请问你有5层别墅吗？有啊。哦，我家保安有地方住了，那我住哪里呢？你。请问你有跑车吗？我有10辆。那你要再多买一点啊，我结婚的时候亲朋好友一人都要送一台。我妈说了，彩礼呢意思一下，1万现金就够了。只要1万？对啊，1万吨。这是高手。你好，是你点的陪吃吗？我心情不好，你吃吧。为什么？穷。你说为什么会穷？因为外卖吃了最多，最多最黄最香最爽，温爽爽比爽。防晒霜，还有包，电肩包、手肩包、手提包、鞋包、包化妆包、礼物包、钱包、卡包、行包、买菜包，还有衣服、内裤、私房、T 恤、长裙、睡袍、外套、卫衣、衬衫、打伞、毛衣、吊带、睡衣，还有鞋、拖鞋、凉鞋、包鞋、皮鞋、低跟鞋、高跟鞋、厚底鞋、运动鞋，包括尖头的、方头的、圆头的、娃娃的。你说我们人怎么会有钱？有道理。那你们男生为什么会穷啊？要养猪啊。嗯？养我的猪猪女孩。这就是收到陪吃订单。你好，是你点的陪吃吗？你好啊，小哥哥。哟，桃子，你也在这儿？你新朋友吗？他是……哎，我来替你把把关，免得你被人给骗了。你是？我是桃子闺蜜。你有房吗？有存款吗？哎，你们哪里来过地？老外哈哈。给我拿点纸。现在的人可真是会装。老板。真是老板。老板，你的外卖。我问你话，你有房吗？5套
你看我的手大不大？